火锅店的小猪肉为什么那么酥脆？到底是用淀粉还是用面粉？今天分享我40年的经验，炸出来根根酥脆。做小猪肉，首选那种梅花肉，有肥有瘦，做出来口感才更香。先切成片，再切成比筷子粗的条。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给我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然后放姜末、葱花、料酒、盐、花椒粉，千万不要放味精，原味才是最香的。腌制20分钟。空碗中打入俩蛋，准备一小包小酥肉专用粉，这个粉才是酥脆的关键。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干了就加水，稀了就加粉，调成这种粘稠的状态，再加点食用油，这样炸出来才更加酥脆。再把面糊倒入肉中搅拌均匀，你看每一根都裹上了面糊。再把油烧到菜小葱呼呼冒泡了，把肉一根一根分开下锅炸，中小火炸4到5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根根酥脆，大人孩子都爱吃，赶紧试试吧。